现在呢，很多的电动车啊都有这个后尾箱。那么这个尾箱在骑行的过程中，如果说滴滴答答的响，有噪音，该如何去解决呢？我们听一下这辆电动车它这个尾箱的声音啊。电动车本来它就是一个很静音的交通工具，如果说这个尾箱晃来晃去，噪音很大的话，确实呢很烦人，对不对？来，你用我这方法快速解决。我们去维修电动车故障的时候，不管哪一种故障，都要分析它故障产生的原因。就比如这个尾箱噪音大，我们来研究一下它为什么会有噪音大的问题。来，仔细看。能不能发现这个锁它已经锁上了，但是我去把这个上盖给它往上掀的时候，很明显呢是有这个很大的缝隙的，有缝隙就是产生噪音的原因，也就是我们只要把这个缝隙给它解决掉，那么噪音呢它就随之消失了。把这个尾箱呢打开，准备的工具呢就是这样一个绝缘胶布，当然了。其他的胶布呢也是可以的哦，用胶布呢就是比较方便一点哦。然后我们找到它这个尾箱上盖的这个锁扣哦，这一个圆柱的这个东西，来，我们把这个胶布呢直接缠上去，缠个几圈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试一下能不能正常的锁上。是可以的，如果说呢，你感觉锁上之后还是有这个缝隙，那么就把这个胶布呢再裹上2圈，差不多了。这个胶布呢就是裹了好几圈哦，来，我们直接给它锁上，好，可以正常的上锁。来，我们晃一下，来仔细看。很明显呢是没有缝隙了哦，没有缝隙了，也没有声音了，缝隙就没有了。我使劲掀，来，也是没有缝隙的，看看能不能正常开。可以的，只要这个缝隙解决掉了，那么在骑行的过程中它一定是没有噪音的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，学会了吗？这个就是一招非常简单的电动车维修的小教程啊。